你可能无法相信，特斯拉这个功能终于要在 Model Y 车型上配置了。特斯拉作为全球电动汽车的领导者，有一个功能却一直没有打开，而这项功能绝大多数电车早就拥有。就是因为没有这个功能，我在户外露营时不得不单独购买了一个移动电源，后来我还买了一个外放电枪，但始终不太放心。这项功能就是 V2L， 也就是车辆对外放电。事实上，特斯拉的车载充电器是具备双向充电的硬件能力的，但是特斯拉一直没有解锁对用户开放。简单来说，双向充电功能可以把你的电动车变成一个超大号的移动充电宝。目前只有特斯拉的赛博皮卡具备这个功能。如果家里突然停电，你都能接一个插排，用特斯拉赛博皮卡的电力来维持家庭用电。但这个功能的使用场景多数是在户外露营时，它可以轻松带动投影仪、电磁炉和各种电器，以及在工地上也能随时为你的电动工具供电。然而，就是这样一个实用的功能，在很长一段时间里与数百万特斯拉车主无缘。不过，这个情况现在终于迎来了转机。就在最近，特斯拉官宣，在美国刚刚发售的新款 Model Y 性能版将正式支持车队加 V2L 与车对外放电 V2H 功能。车主只需要购买一个由特斯拉单独出售的转接头，就能将汽车电池里的电能导出来，为工具或电器供电。这个转接头的售价是$80，约合580人民币。非常的便宜，美国工人大约2小时的工资就够了。目前这个功能到底怎么样，需要年底才能揭晓，因为新款 Model Y 高性能版在北美的交付时间是年底。那么国内的新款 Model Y 高性能版也很可能配备这个功能。未来会不会下放到 Model Y 标准版或者 Model 3以及其他等车型？我想这是必然的，因为特斯拉所有车型的功能几乎是统一的，只是在动力方面存在差异。而且特斯拉目前的车载充电器是具备双向充电的硬件基础的，但因为软件限制没有对车主进行开放，所以未来很有可能特斯拉会通过 OTA 软件升级的形式推送这个功能，这将会进一步提升产品的竞争力，与市场大多数主流产品功能对等。但这个功能说实在的，日常使用率其实并不高，只有少数场景才会用到，但对于喜欢露营的车主来说确实很重要，我们也是持续关注。